喂，大伯母。哎，在哪呢？我在看书。你赶紧回来，给我买点东西，家人还等着呢。好，知道了。快点。对不起啊，我得先走。路上小心。我。 去找丁总咨询。叔叔，您要买？又是包子？我看就你就是故意偷懒儿。家里这么大家子人等着吃饭呢，你不会早点回来帮忙啊？真的是的。你妈我花血本买的鸡汤，别给我喝完了啊！我不喝。我不想喝，我哪能喝得完呢？来，你喝。他凭什么喝这么好？他不配喝这么好的。 是不是又在这儿勾搭什么新的小混混了吧？我告诉你，你再给我惹麻烦的话，别怪我不给你妈留面子了啊！这老分开做不挺好的吗？都能好好的认家学习呀、啊，这么操心，小心以后掉头发。你每个周末来这找我，不会影响学习吗？什么、啊？ 我说你每个周末都来找我，不会影响学习吗？不会啊，我现在成绩可好，突飞猛进，名列前茅，金榜题名。那就好。你上周那么着急走，是不是发生什么事吗？ 我忘了，忘了就好。对了，那我还你的书，你拿了吗？嗯。 你回来了，嗨、哎，怎么是你啊？不好意思啊，你还没睡啊？所以你们昨天晚上睡得好吗？有这觉在，我怎么可能睡得好？你昨晚睡得不好，就是睡得不好啊。哎，没事没事。 你们玩的开心就行啊。那你呢？你是不是睡挺好、呃？我们肯定睡得好啊。嗯。